近年网上的一个视频颇为流传，两名男子合力捕捉到了一条长度为一米左右的大鱼，大鱼左右翻腾不肯屈服，一个男子拿麻袋去套鱼的时候，大鱼趁机跳走，男子又空手抓鱼，反被大鱼一个甩尾，当场将其拍晕，血流满面，周围的人都被惊呆了。不过幸运的是，最后这条鱼还是乖乖就范。É só levar o saco na frente dele.